我是 A 城首富柳如烟的情人，专门扮演她的白月光。在正主白月光沈景斌回国后，我连尾款都没敢要这光速滚蛋，只因上一世沈景斌记恨我睡了柳如烟，暗中将我折磨窒息。这一世我发誓绝不再重蹈覆辙。但柳如烟她妈妈说，只要我赶走绿茶白月光，就给我8位数。开玩笑，8位数就想让我和虾仁饭周旋？不，柳夫人直接打了1000万定金过来，还备注了自愿赠与。干的就是刀尖上舔血的勾当，别说是手撕绿茶，就是手撕他爹也未尝不可。我立刻换了一身行头，带着前世的记忆冲到柳如烟公司。去之前，我特意让柳夫人放出消息，告诉大家刘总那个不自量力的情人准备去公司逼宫上位。桃色八卦在公司传播得很快，一定能达到我想要的效果。果然，我刚走进公司，一股把水迎面向我拖来，我浑身上下瞬间挂满了垃圾，整个人散发出酸臭的气味。江晨，你别怪这些员工们。他们只是对如烟太忠诚，见不得你这样的软饭难打他的主意。沈景斌给我递来纸巾，嘴角挂着得意的笑容。臭不要脸的捞男，居然敢跟沈先生抢刘总！不过是刘总的发泄工具罢了，不会真以为刘总喜欢他吧？人人都知道沈景斌是柳如烟爱而不得的白月光，自然都像赶着拍他的马屁。上一世我被这样羞辱后，难堪的差点想跳楼，但这次我强压着心里的兴奋，装得可怜兮兮的朝沈景斌开口：上辈子我被首富千金的绿茶白月光害喜。重来一世，我决定走绿茶的路，让绿茶无路可走。所以在白月光带着全公司羞辱我的时候，我故意当着柳如烟的面直接给沈景斌跪下。沈先生，你误会了，我不是来跟你抢刘总的，我来是想告诉你，刘总真的很爱你，就连我们亲密的时候，他喊的都是你的名字。我故意露出泛红的眼眶和抿着唇的可怜神情。我当时同意做替身，只是因为我的父母得了重病，我不得已才。刚刚还在嘲笑我的人全都闭上了嘴，沉默的空气中流淌着对我的同情。我特地让自己声音轻颤，营造破碎感。我今天来主要就是想替刘总和沈先生解开误会，顺便把刘总这些年给我的钱还给他。至于治病的钱，我也写了借条，以后我会还清的。我们好像误会江晨了，刚刚对他是不是太过分了？江晨，你装什么装？我早就调查过你，你就是仗着这张脸故意来勾引柳如烟的。我故意身体一晃，连连后退。对不起，我知道我不配得到你的尊重，我这就离开。我装得越可怜，沈景斌就越生气。小可爱，你就是这么演戏骗柳如烟的吗？视线余光里，柳如烟如计划中一样，正在大步向我走来。我掐好时间，慢慢的往地上倒，最终成功让自己落进了柳如烟的怀里。假装晕倒前，我看到了柳如烟写满担忧的神情。我知道这第一仗我打赢了，我爱柳如烟就一直待在她身边，所以被她的白月光害喜，重活一世。我没有吸取上辈子的教训，依旧选择缠在柳如烟和沈景斌身边。上一世我领会过沈景斌的种种手段，知道他就是个不把人当人的恶劣大少爷，所以这次我故意让柳夫人掐着点把柳如烟喊来公司，让她看到沈景斌欺负我。柳如烟对我这2年的表现很满意，加上女人天生的救赎欲，她看到我晕倒后立刻抱住我，质问众人怎么回事。江晨什么都没做错，你为什么带头为难他？沈景斌长这么大一直被柳如烟追着捧着，没想到柳如烟今天竟然破天荒的指责他。柳如烟，你居然为了这个捞男凶我，我不许你报复，你给我把手松开！我故意在这时醒来。沈先生，都是我的错，要是打我能让你解气，你就打吧。沈景斌被我的茶味熏倒，毫不犹豫就要抬手扇我，可这次柳如烟拦住了他。收收你的大少爷脾气，江晨是我的人，轮不到你来教训。江晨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？我都回来了，你还留着这个替身干嘛？这辈子，柳如烟没有像上辈子一样帮着沈景斌一起针对我，而是在我晕倒时慌张抱住我，质问他从前捧在手心的白月光沈景斌。刘总，我今天来是来跟你道别的。这2年你给我的钱我也还给你。我承认当时同意做替身是因为我早就暗恋你，现在沈先生回来了，我的梦也该醒了。上一世我没能等到柳如烟来就被吓跑，吃了一肚子哑巴亏，还导致自己最后被整到死人血。可这次我不仅淡定说完了台词，还眨着无辜的大眼睛，含情脉脉地盯着柳如烟。柳如烟这种舔狗恋爱脑肯定很容易被纯爱打动。不出所料，我的话让柳如烟的眼中掀起惊涛骇浪。你说什么？你早就暗恋我？谁允许你单方面跟我道别的？你还我钱是什么意思？想跟我撇清关系？你今天必须给我说清楚。我虽然长得像沈景斌，可性格脾气都比他温柔太多，没几个女人顶得住。我欲拒还迎，一边向柳如烟示爱，一边哭着要走。我连沈先生的一根脚趾头都比不过，怎么敢奢望留在你身边？你一定要幸福，连带着我的那份义气。江晨，别说了，没我的允许，你哪儿也不能去。柳如烟感动得热泪盈眶，当即就抱起我要带我回家，连钱都不要。江晨是真爱吧？其实刘总这么挑剔的人，能把江晨养在身边2年，说不定是有真感情的。这一套连招下来，我既博得了足够的知识和同情，还让柳如烟主动把我留了下来。回家后，我对柳如烟好一番深情表白，她深深打动，
反手给我转了50万的零花钱。我美滋滋收下钱，然后跟柳夫人汇报战果。柳夫人看到沈景斌吃瘪，一高兴又给我转了200万预付款。不过我并没有得意忘形，而是随时准备着沈景斌的到来。毕竟像他这么心高气傲的人，一定会好好报那天的仇。我故意在柳如烟和公司面前，让他的白月光颜面尽失，就为了让他报复。果不其然，没过2天，我的亲生父母暴力地踹开了我的家门。你个小可爱，赚了钱居然不告诉我们！我看到我爸妈怒气冲冲的脸，还有站在他们身后趾高气扬的沈景斌。沈景斌怎么一点新意都没有？又用了和上辈子一模一样的招数。江晨，要是柳如烟知道你告诉她的家庭背景都是骗人的，你猜她会怎么看你？沈景斌一脸高高在上的傲慢，甚至眼中还闪过一丝怜悯。哦，对了，你家还有2个等着结婚的弟弟，我想只要是个女人，就会远离你这样的男人。见我似乎无力反抗，沈景斌向我爸使了个眼色，让我爸连着抽了我好几个巴掌。我故意没反抗，只是不经意望了眼角落的隐藏摄像头，然后猛地抱住沈景斌的小腿。沈先生，我可以离开刘总，让他再也找不到我。求求你别让我爸妈把我带走，不然我就洗定了。求你大发善心救救我。你会洗？那太好了，不枉费我花钱把你的家人挖出来。我告诉你，柳如烟只能做我一个人的舔狗，我绝不允许她的世界里出现其他男人。你们现在就把她带走，最好把她扔进大山，让她再也出不来。沈景斌为了让我离开柳如烟，费尽心思找到了我的亲生父母，企图让他们赶紧把我抓走，甚至专门拿出一叠钱甩给他们。我奋力挣扎，还故意打碎家里的东西，好顺理成章的在身上留下口子。我们现在就把你抓回去，让你嫁给村长的残疾女儿换彩礼。10、9、8，数到最后1秒的时候，我听到了电梯门打开的声音。下一秒，柳如烟带着保镖冲了过来。放开江晨！我可是早就重装过家里的监控，还特意把它实时连到了柳如烟的手机上。只要人工智能识别出我遇到危险，就会自动给柳如烟发出警报。都怪我占了沈先生的位置，我会乖乖离开的，你别生沈先生的气。柳如烟心疼的面目扭曲，又一次对沈景斌大吼：沈景斌，看看你干的好事！我一边哭一边偷偷对沈景斌做了个挑衅的鬼脸。柳如烟，你瞎吗？他爸妈根本就没生过病，他从头到尾都在骗你。可柳如烟看到我的惨状，反而更心疼我了。这种父母还不如生重病喜了。江晨隐瞒真相，只是想和父母撇清关系罢了。我不许你恶意揣测他。不枉我这2年尽心尽力伺候柳如烟，他这恋爱脑的威力总算也发挥到我身上了。沈景斌看与柳如烟说不通，竟面红耳赤的掏出杀手锏。柳如烟，只要你让江晨消失，我就同意你的追求，做你的男朋友。在我装绿茶和白月光斗智斗勇的第10086天，白月光终于破防，对柳如烟使出了杀手锏。只要你让江晨消失，我就答应和你在一起。这句话放在2年前，能轻轻松松的拿下柳如烟。可柳如烟跟我在一起2年，又连着2次看到沈景斌的恶毒，自然不会被轻易收买。沈景斌，以前你连手都不让我摸一下，现在有了江晨，你倒肯放下身段了。我真没想到你这么幼稚，这么恶毒。柳如烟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，你不是最希望我能做你男朋友吗？现在我给你机会了，你最好识相点。沈景斌这施舍的态度，恰好踩中了柳如烟的雷区。你但凡对我有一丝真心，我都会毫不犹豫地走向你。可你呢？你看看你现在的样子。这才哪到哪，我知道我配不上你，你能接受我的心意，我就已经很满足了。就让我跟我爸妈回去吧，我不想你和沈先生因为我吵架，我不想阻碍你得到幸福。江晨，我没想到你爱我爱得这么深，你放心，我会帮你解决一切，绝不会让你吃苦受罪。柳如烟的表态让沈景斌受到了极大的侮辱。你找替身至少也找个像样的，找这种老农民是想侮辱谁？江晨，我早就查清了你的底细，你装不了多久了。我心中一惊，猛地对上了沈景斌凶狠的目光。白月光想要在柳如烟面前揭露是个捞男的秘密，谁知道他刚开口，上辈子对他百般呵护的柳如烟竟然给了他一巴掌。你居然为了这种人打我？他在演戏骗你啊！沈景斌失去理智，冲到柳如烟身边想打我，但却被柳如烟推倒。就在沈景斌要摔到地上的瞬间，飞扑过去，故意让自己成为他的肉垫。江晨，你为什么这么善良？我故意痛苦的咳嗽2声，露出一个虚弱苍白的微笑。如烟，我只是想保护你爱的男人，让你得到幸福而已。剧烈的疼痛让我的意识变得恍惚，我以为胜利离我越来越近了，可柳如烟却突然沉下脸，无比失望的看着我。江晨，你果然在联合我妈一起骗我。听到这里，我心里瞬间涌起不好的预感。难道柳如烟已经知道真相了？可我还没来得及辩驳，就昏昏沉沉陷入黑暗。再次醒来时，我已经躺在了病床上。虽然刚刚我是在配合你演戏，可你也没必要下手那么重吧？都弄疼我了。什么？刚刚柳如烟也在演戏？我愣住了，
你妈一直看不惯我，让你离我远点，现在居然还联合一个捞男来做戏骗人。一个捞男对你能有什么真心？他从头到尾都在骗你。柳如烟，你清醒一点，干净利落的让他走，别让自己成为圈子里的笑话。他甚至顾不上这里是医院，嗓门大的能穿透整条走廊。我装绿茶挑拨柳如烟和他白月光的感情，却没想到我被他们算计了。他们也在演戏骗我，想要套出我收了柳夫人1000万挑拨费的事。江晨，既然你醒了，那你解释一下我妈给你1000万的事吧。刚刚我是在测试你，没想到你的演技竟然真的如此精湛。说完，他就把一叠资料甩到我脸上，我脸色一僵，清楚看见那上面连我的家庭背景都调查得清清楚楚。爸妈的事我可以糊弄，但柳夫人的事，小可爱，你接着演啊，我看你怎么狡辩。我苍白着一张脸，脑子飞速运转，几秒的沉默后，我开口了：刘总，我本来不想说这件事，可既然沈先生查到了，那我也没必要瞒着你了。柳夫人得知我做替身的事之后，主动找到我说要和我聊聊，可我太鲁莽了，不向柳夫人实话实说我是爱上了你才会留在你身边，她生怕我缠上你，就想用钱赶我走。看到柳如烟皱起眉，我立刻拉住她的手：你不要误会你妈妈都是为了你好，毕竟我这样的人的确不配站在你的身边。那1000万我也拒绝过，可是柳夫人直接打到我卡上，还说希望我能完成自己的学业，自立自强。她真的是个很温柔的人。看到柳如烟露出惊讶又感动的表情，我这才松了一口气。开玩笑，柳夫人才是我最大的金主。柳夫人最大的愿望就是柳如烟能认清沈景斌的真面目，然后了解他这个当妈的苦心。那我必然要帮柳夫人说好话，争取帮她解除母女之间的误会。也是柳夫人鼓励我来向你道别，我才能鼓起勇气去公司见你。她还说如果我有任何要帮忙的事都可以找她，她对我没有任何恶意，她只是太爱自己唯一的女儿。我要是骗你，我出门就被车撞死。我举起手要发誓的瞬间，柳如烟紧张地捂住我的嘴，不许乱说话，我信。她眼中的怀疑早已烟消云散，看向我的眼睛里闪着温柔的光。没想到是这样，我差点误会了我妈妈，也差点误会了你。看到柳如烟这么轻易被我糊弄，沈景斌整张脸都皱到了一起。柳如烟，你没脑子吗？这个捞男说的话你也信？你妈妈那种恶毒的老巫婆，怎么可能对江晨那么好？就在此时，门外突然传来一声严厉的质问：谁在骂我是老巫婆？谁在骂我是老巫婆？看到柳夫人严肃的面孔，沈景斌的表情顿时变得十分精彩。我故作紧张的低下头，见状，柳如烟轻声安慰我：别怕，我会跟我妈解释的。看到柳如烟又在护着我，沈景斌不乐意了，气势汹汹地瞪着柳夫人：既然柳夫人你来了，那不如就由你亲自来说说，你为什么要给江晨1000万吧？沈景斌还是太小看我了。我早就设想过这种情况会出现，提早和柳夫人准备好了一整套措辞。柳夫人这种见过无数大场面的人，哪会害怕沈景斌的质问？这1000万是我给江晨的资助，也是我对他的感谢。我很感谢有人能真心爱我的女儿，哪怕她的家庭背景配不上我们家，所以我给她1000万，让她追求梦想，希望她能靠自己在社会上立足。由于我提前劝过柳夫人，让她不要总是明着和柳如烟对抗，她现在也明白柳如烟吃软不吃硬，所以一扫从前的强势，温和地看向柳如烟。妈妈擅自见了江晨，是妈妈的错，可妈妈只是知道你喜欢沈景斌，怕江晨影响你追求自己的幸福，才会干涉你的事情。你不会生妈妈的气吧？我教柳夫人的那套绿茶大法，柳夫人学得有模有样。我重生了，这辈子为了不重蹈覆辙，再次被柳如烟的白月光害死。我和她的妈妈联手设计了一场大戏，不仅能把沈景斌从柳如烟身边赶走，柳夫人还能给我1000万分手费。是妈妈的错，可妈妈也只是想让你幸福，你不会生妈妈的气吧？从前每次都会等她吵到脸红脖子粗的柳如烟，此刻满脸愧疚。妈，没想到你这么通情理，以前是我误会了你。母女相视一笑，哪还有什么隔夜仇？但这母慈子孝的一幕可把沈景斌气坏了，他直接就被忍了。你别装了行不行？别以为我不知道你说过我多少坏话。什么我家是暴发户，我没脑子之类的，要不是看在柳如烟的面子上，我早就告你了。柳夫人习惯性想发作，却被我一个眼神制止。她努力控制情绪，只默默低头叹气，学着我装出委屈的样子。曾经的柳如烟每次看到他们吵架，都会这么可这次她显然变了。之前的几次隔阂，加上柳夫人的改变，让柳如烟头一次站在亲生母亲那边。沈景斌，这是我母亲，你这种态度未免太没教养了。沈景斌瞪大眼睛，准备朝着柳如烟撒气。我趁他没开口，赶紧下床站在柳夫人身边。柳夫人，你对我的好我都记在心里，你对刘总的这一番良苦用心，我相信刘总一定会懂，因为她是我见过最明事理、最聪明也最孝顺的女人。这一通彩虹屁下去，柳如烟哪顶得住？她当即叫来保镖，送沈先生回去，这是我们柳家的私事，不需要外人来插手。语气之冷漠，态度之冰冷，和以前的舔狗判若两人。你一定会后悔的。
柳如烟的白月光是个绿茶，上辈子我被她害死，重生归来我也变成了绿茶。不仅如此，我还把柳如烟的妈妈教成了绿茶。现在这间病房里可谓是茶香四溢。果然，在白月光、沈景斌怒骂首富后，千金终于迈出第一步，把白月光赶出医院大门。沈景斌离开后，世界终于清静。我借口要去做检查，给柳夫人和柳如烟留了单独相处的时间。刚离开病房没多久，我又收到了柳夫人的1000万大款。这不是尾款，是额外给你的奖励，这是你应得的。看来这对母女的关系通过今天这件事顺利破冰了。现在只要想办法让柳如烟彻底放下沈景斌，我的任务就算完成了。关于临门一脚，我早有准备，于是我立刻行动，找到仿造古董的专家，拿到了一片支离破碎的玉佩。柳如烟看我迟迟没回病房，以为我又被沈景斌找茬了。他出动所有保镖在医院里找了我许久，终于找到了躲在厕所隔间的我。江晨，你怎么了？我眼睛已经哭肿了，看到柳如烟脸上的紧张，我脆弱的啜泣2声，然后扑到她怀里。这是我奶奶留给我的，沈景斌带着我爸妈打我的时候把它摔碎了。奶奶是世界上对我最好的人，她去世的时候我连她最后一面都没见到，现在连她留给我最后的遗物也没了。沈先生说我这种卑微的舔狗连亲情也卑微，亲人留的念想根本不值一提。如烟，我又失去我奶奶一次。我颤抖地捧着玉佩，那撕心裂肺的哭声简直是闻者伤心，见者落泪。柳如烟喜喜看着我手里碎成渣的玉佩，显然已经无法修复了。我故意摔坏了奶奶留给我的2026最新款玉佩，只为了能彻底让柳如烟恨上她的白月光。我捧着玉佩哭得撕心裂肺，一边哭一边给柳如烟讲我和奶奶的故事。怎么会这样？我没有保护好你。柳如烟这种人最渴望爱和温暖，而且她奶奶是这个世界上对她最好的人，却早早去世。柳如烟当时在国外谈生意，连她最后一面都没见到。我撒这个谎就是为了打感情牌。柳如烟容易共情，有奶奶的滤镜在，加上我们2年的情分，她一定会被打动。上一世沈景斌将我害死，这一世就让他偿还吧。刘总，我不怪任何人，怪就怪我自己命苦，我不该跟沈先生争的，都怪我痴心妄想，都怪我。我趴在柳如烟身上，哭的声音嘶哑，我的哭声像强心剂一样，让柳如烟瞬间目光坚定。江晨，你放心。她转身搂住我，脸上是十足的恨意。我已经彻底认清了沈景斌的真面目，都怪我以前瞎了眼，但我以后不会了。沈景斌欠你的，我会10倍100倍的帮你讨回来。当柳如烟带着我和柳夫人赶过去的时候，沈景斌自己都懵了。怎么可能？我根本没跟他说过这句话，一定是假的。我打他的时候根本没听到玉佩摔碎的声音。江晨，你的小可爱，你居然冤枉我！看到他气到青筋暴起，我心里突然舒畅了。可柳如烟已经完全认定了沈景斌是罪魁祸首。我重生后直接走绿茶白月光的路，哭着告诉首富千金，白月光摔碎了我奶奶唯一的遗物。原本的绿茶白月光无路可走，彻底发疯，怒骂首富千金，最终喜提破产。柳如烟眼睁睁看着沈景斌发疯后，看向他的目光里不再有一丝感情。沈景斌，你欠江晨的，我一定要你偿还回来。我已经放出消息，今后谁跟你们沈家合作，就是和我柳家作对。沈景斌接受不了柳如烟对他态度的落差，他发起疯来，连柳如烟都敢。你是不是忘了你以前跟在我屁股后面像条狗一样舔我的日子？柳如烟，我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只要你现在甩了江晨，我就做你。他的话还没说完，柳夫人就红着眼睛用包砸向他。居然敢对我女儿动手，我都舍不得动她一下，你居然敢对她动手，沈景斌，我跟你拼了！眼见他们撕扯在一起，我和柳如烟双双跑上前拉架，我还当着柳如烟的面故意替柳夫人挨了2下。柳如烟这下彻底赢了。沈景斌，你等着你家破产吧！等你家落魄以后，我看你还敢不敢这么气焰嚣张。我们离开的时候，沈景斌还在摔凳子骂街。柳如烟，我是不会让你一条舔狗对我蹬鼻子上脸的。可他越收敛不住傲慢的脾性，柳如烟就越厌恶他，越能和柳夫人和解。妈，从今天开始，我再也不会为了任何男人和你作对了。柳夫人热泪盈眶，趁着空当直接把尾款全转了过来。趁柳如烟不在，柳夫人拉着我说悄悄话：我重生了。重生后的我不仅报了上辈子的仇，还帮助了首富，让他的女儿不再做绿茶的舔狗。我拿着首富给的报酬准备离开，却没想到他突然拉着我说起悄悄话。我知道你一直想去国外进修艺术，我已经帮你联系了最好的学院，你可以直接去报到。听到柳夫人的安排，我感动的几乎要热泪盈眶。孩子，别担心，我不是要把你从我女儿身边赶走，我是真的希望能帮你实现梦想。我相信我女儿也会支持你的决定。2年后你学成归来，如果和我女儿有缘分，我很欢迎你来做我的女婿。虽然我不会再回到柳如烟身边了，但我还是很感谢柳夫人的安排。对于去国外进修的决定，我没有任何理由。与其靠女人捞钱，不如自己闯出一方天地。柳如烟得知后很不高兴，昨天还在口口声声说爱我，今天就想离开。
江晨，你还说你没骗我？好在现在我对如何哄好大小姐很有一套。收了柳夫人那么多钱，我得有职业道德，做戏也要做到最后一刻。我把她抱在怀里，柔声安抚。我去进修是为了让自己更有底气站在你的身边，我不需要你等我。如果2年后你身边有别人，我也会义无反顾把你追回来，向你证明我对你的爱。柳如烟一下子又感动的不行，再加上她现在也理智了很多，在柳夫人的劝说下，她甚至主动帮我办好了入学手续。我出国的那天，收到了和爸妈断亲的法律文书，沈家也在同一时间宣布破产。看着手里的入学通知，我知道这一世我终将开启属于我的璀璨人生。